我是一位长沙的宝妈妈，同时也是一名育儿师，从事工作好些年了。孩子一到晚上睡觉咳的，折腾得很，白天精神状态也是极差的，问该如何是好？在我家孩子感冒啥的都是非常好护理的。接下来给大家说下这个食疗方的做法。制作步骤：一、清洗雪梨，用细盐搓洗，再用清水冲洗几次，可将表皮农药清洗干净。二、雪梨去皮，雪梨皮具有止咳润肺的功效，不要扔掉，当时一起煮。三、准备其他材料：红枣去壳，罗汉果清洗捏碎，老姜切丝，百合清洗干净，冰糖待用。四、雪花梨切小块。材料准备完毕。五、用料理棒将雪梨打成梨蓉状。六、雪梨泥准备好了。七、将梨泥、罗汉果、红枣、百合、冰糖、少许姜丝一起放进锅里。八、梨皮也要放进去，中火煮30分钟，中途记得搅拌。九、不需要额外加水，煮完会熬出不少梨膏水，但要注意火候和及时搅拌。十、先将大块的渣取出，像梨皮、姜丝、罗汉果等。11、最后将梨泥用过滤网或用纱布过滤，将梨膏水单独滤出。喜欢浓稠感的也可省略这一步，我自己是留了一半梨泥。12、将去掉渣质的梨膏水，中小火煮30分钟。13、记得中途不停搅拌，避免糊锅。14、就梨膏熬好了，用消毒过的玻璃瓶装好。如果1岁以上想加蜂蜜，可以放温或放凉后再加入。15、冰箱冷藏储存，要吃的时候记得要用无油无水干净的勺子单独扫出来，避免污染。冰糖除了有润肺功效，还能起到防腐作用，保存好10几个月没问题。说起来这大娃5年，不仅我自己成长了，孩子的身体也越来越好了。关于睡觉打呼噜、踢被子小动作不断，早上起来口臭严重，总是反复拉肚子、日咳，而且总是有痰，拉的粑粑是绿色的，总是不爱吃饭、挑食等等。我现在也都有一些简单的食疗推拿方法，都是一些非常简单，不怎么需要动脑子就能看懂的方法，而且材料也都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，比如苹果、葱、姜、蒜、蜜之类的。另外我还会给做一些推拿，帮助孩子调理体质，这样的话孩子以后的身体就会越来越好，少生病，少受罪了。如果宝宝现在体质不好，或者有一些小病小痛的，家长们可以把宝宝舌苔照、喂养情况给我看，那我就能根据宝宝体质情况告诉你合适的护理方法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